当所有人都以为胞兄季长风因抵御兄不幸身亡，却不知其实是我设计的假死。是丞相回来了，跪下，快跪下！啊，将军，呀，这是谁的灵柩？季丞相，妾身冯清岁，乃是季将军的魏王人。魏王人啊，好可怜啊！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来看看，这是个怎么回事啊？这真的假的呀？妾身以性命起誓。哎，这怎么回事啊？3个月前，妾身捡到重伤濒死的男人，将他带回吴城救治。我们2个人两情相悦，他告诉我，他叫季长风，是边境领兵作战的骠骑将军。姑娘自称是我的寡嫂，可有证据？季将军着急赶回战场，临行前给了妾身一枚玉佩，告诉妾身等他凯旋，风光求取。谢之，本次上门是想报牌成亲，为他服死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假死脱身受伤时，确实有一位女子救下我，但当时眼睛受伤，看不清她的长相。我本想伤势养好，便带她回季家，没想到她却不告而别。姑娘，多谢。难道我苦苦寻找的人就是他？但他为何要冥婚进季家？姐姐嫁给你的侍郎江继言，后来姐夫得罪圣上，死在了姐姐的女儿意外淹死，姐姐受不了打击，消产身亡，江家余孽也被一场大火活活烧死。好好一家人，不到1旬全部命丧黄泉，世上哪有那么巧的事情？以我现在的处境，只有攀上高门大户，才能查清姐姐一家灭门的真相。死去的季将军，是我攀高枝最好的人选。这玉佩的确是兄长的，既如此，多谢季丞相成全。丞相大人，您切莫被江湖骗子所欺瞒，妾才是季将军的魏王人，半哥是我与季将军的孩子。啊，怎么又有一个？我本想以季将军魏王人的身份，没想到这寡妇的位子还有人争。啊，这怎么有2位魏王人啊？难道说2位都是季将军的相好？2个相好的，真的假的？让诸位见笑了。兄长的灵柩也不好久放于世。2位姑娘，随本相回府，自会给2位一个公道。长风，长风啊！你怎么忍心丢下我跟孩子呢？长风，长风呀！长风，家兄一世清白，不知哪儿得罪了2位，要给我家兄冠上处处留情的浪子之名。二爷，你怎能将妾身和江湖骗子混为一谈？
你看我们安哥长得多像大爷啊！我看这孩子跟季将军长得可真不像。哦，哪儿不像了？这孩子的牙齿最随父亲，季将军的牙齿那么整齐，但这个孩子的牙齿就……这孩子的长相和家兄确实不像，倒是和我记事的某位族人如出一辙。季丞相，你是说我与你族人苟且，然后再葬给季将军，你怎能如此真有前世呢？4年前，大爷去白云楼吃酒，与妾身一夜欢好。后来我发现我有了身孕，我本想告知大爷，可大爷早已离京了。姑娘有所不知，家兄一喝酒就喘不过气来，向来滴酒不沾的。换户人家骗吧。二爷，你先听我说，不是那样的，二爷。走。二爷，你听我说呀。到你了。希望姑娘编得比他周全一些。妾身句句属实。要是季丞相不信的话，妾身可以描述一下季将军独有的特征。他屁股上……闭嘴！这种事情就不要再说了。除了我的心腹，没人知道季将军和季丞相都是我。兄长9岁意外死亡，为保护母亲，我假扮兄长。母亲望子成龙，于是我科考官拜丞相。兄长被封将军，可丞相、将军都要上朝。为防止暴露，我只能安排兄长假死。我本意假死，曾被出卖，九死一生。哼！再次醒来，已是3天后。我人躺在乌城破庙里。就算真是他救了我，两情相悦，风光迎娶，这般瞎扯，当我傻吗？这枚玉佩，长兄确实不离身，他赠予了你，足以说明你们关系不浅。那我们择日拜堂成亲。妾身无父无母，到祠堂做个仪式即可。姑娘，您乃是家兄的救命恩人，我们继父怎可以恩将仇报，让你和家兄结阴婚当寡妇？姑娘若是想嫁人，季某可以为你寻良人置嫁妆，风光大嫁。曾经沧海难为水，如此的话，那妾身这就回乌城，做个季将军的牌位，守着牌位过日子吧。他越坚持，我越怀疑他的来意。难道是那些视我们为眼中钉的世家找了个美貌女子给你当寡嫂，然后构陷你，被你人伦？姑娘，您是一个未出阁的女子，何必上赶着当寡妇？还是有老身在，我看谁敢把他赶走。母亲，好孩子，你是有情有义的，可我们季家不能耽误了你。夫人，生不能和将军同寝，死愿和将军同穴啊！好，既如此，那你就和长风的牌位拜堂成亲吧。好，既如此，那你就和长风的牌位拜堂成亲吧。
这女人真是演技了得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她对我有多情深意重呢。当年长青他爹因娶我与家里闹翻，他家人都说我是灾星，直到老爷后来去世，他们家人也没有让我们娘儿仨认祖归宗。于是我只能带着孩子们回乡下，将他们抚养成人。老爷，咱儿长风成家了，愿你保护他们平安，一生顺运。慢着！嫂子，你克死我哥还不够，难道还要连累长风断子绝孙吗？这妖女一看就是有心人安插进来的，你居然放着长风的亲骨肉不顾，让这妖女进门！三叔，谁让你进来的？怎么，我见不得我自己侄子的府邸吗？别以为你当了丞相就能目无尊长，单开祠堂也就算了，居然还另立宗谱，你眼里还有没有祖宗？恕亲岁无礼，这三叔满口的祖宗家法，还不是让你的私生子认亲侄子为父啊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原来是三叔的私生子，硬塞给我兄长，不光彩吧？你长青啊，三叔也是心疼大哥走得早，认了安哥，正好留个香火。香火？娘，这香火绿油油的，长风恐怕不喜啊。贱蹄子，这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三叔慎言，她是我兄长的未亡妻，是本乡的寡嫂，这当然有她说话的份儿了。好，好，好，长青啊，你知道的，你三婶可是寿阳公主，性情残暴，让她知道我有私生子，恐怕你也要受到牵连。二爷，你认下我们母子，你大哥有后，你三叔无虑，这不是皆大欢喜的事儿吗？随便找个人来当爹的话，何不让老太爷来，让堂弟管堂兄叫爹，就不能让祖父去认爹啊？你看不出来啊，这季丞相俊美皮囊下，竟长了一身反骨。孽障，孽障！等着，这妖女迟早把你拿下！贱人，我好不容易逮住个进高门的机会，我绝不会放过你。走！哎呀，现在怎么办？萱儿的病屡看不好，世阳本来就烦躁，大夫都杀了好几个。要是在这个节骨眼上，让他知道我的事儿，咱俩谁也活不成。老爷，那女人就会计较，这般厉害，不正是公主需要的吗？娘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怎么能代替兄长去洞房呢？嫂嫂与王兄结为阴婚，本就委屈了人家，如果连洞房一事也免了，那外人会笑话的。就当娘求。哎呀，娘，我答应你还不成吗？你等等啊。也罢，我本就怀疑那女人，正好借此机会试探试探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，快去，快去！小姐，这堂也拜完了，你怎么还不把盖头揭下来？以季长青的警惕，他能让我称心如意的嫁入继府？藏起来，快！
嫂嫂，娘让我来代替兄长行洞房之礼。有劳二爷了。嫂嫂，你照顾兄长许久，你可知兄长左耳后有一颗朱砂痣？二爷说笑了。你我都未饮合卺酒，这礼还未成，怎么就先拷问起人来了？风清岁，你长风，今夜是你我大婚之日，你为何不报妾身？季长风，长风，今夜是你我大婚之日，你为何不报妾身？嫂嫂，伤疤。长青不闻官，怎么会有刀伤？难道说……嫂嫂，请自重，你认错人了，我是长青。夫君，妾身好想你，妾身好……嫂嫂，我先走了。夫君。这就走了？哼，这次算是蒙混过关了，但并不能打消他心中的顾虑。我们日后得小心谨慎才是。明白。哼，刚刚的伤疤，下次得找机会看看清楚。娘，请喝茶。这长风的婚事算是定下了。长青啊，你有没有相中的姑娘？让娘和你大嫂一起给你相看相看。娘，我不着急，万一娶个脚家精回家，容易导致家宅不宁。哎呀，怎么可……老夫人，公主府来人了，说是请大夫人去给宣少爷瞧病。请我？我们公子的病，京城没有一个人看好，都说是癫疾或精病。饶命啊！饶命啊！公主饶命啊！公主饶命啊！那是平安堂玄大夫，未能治好宣公子，惹怒了公主殿下，会下令院内杖杀。饶命啊！饶命啊！这个娃娃是姐姐离开慈莲院我送给她的，绝不会认错。戚夫人，请吧。饶命啊！公主万安。轩儿刚睡着，把脉时候清楚，别吵醒他。是。蒲松已经告诉这女人，轩儿的病是癫痫。
寿阳肯定大不了就的杖杀。公主，宣公子确实是癫症。废物！来人，把冯氏压下去，立刻杖杀！公主，公主，公主，虽然公子确认是癫症，但是肠漏症引起的。肠漏症？这症状本宫确实没有听说过。该不会也是胡诌了一个病症，出来糊弄我们吧？这便是家师所命令，未曾记录在医书上，驸马自然是没有听说过的。够了，冯氏，本宫大清早请你来，不是在这听你胡说八道的。就是，你也说医书未记载，万一你把轩儿治出个好歹来，谁负责？我负责。我负责。冯氏乃本相的寡嫂，乃是晋王府之人，还望公主看她在刚入京不久，饶她不懂分寸之罪。妾身以性命起誓，若救不回宣公子，甘愿付出。你别逞强，空口白话，谁不会说？若你失手，失的可是我轩儿的命，除非替丞相自己的命作保。寡嫂的事儿，本相担劳。行。轩儿，轩儿，你没事吧？妖女，你要把我儿命来！看谁敢！来人，给我拿下！今日就是二人的死期！住手！轩儿，娘，我没事了。住手！啊，轩儿没事了。啊！贺喜殿下，待妾身回去写一方子，按时吃药温养，宣公子的病彻底无碍了。多谢了，改日我必带厚礼登门拜谢。公主，厚礼就不必了，妾身想要向公主求一人。多谢姑娘出手相救。不必多谢。二爷，今日之事多谢你。是娘担心你，让我来看看。今日天色尚早，二爷不妨早些回府。我送荀大夫回去，顺便给宣公子开个药方。你去盯着冯清岁，他那么冲动，别被人拐走。是。为什么我一看到他就心跳加快？看来这女人不仅心思深沉，还善于蛊惑人心。有劳姑娘，还送我回去。荀大夫家中几口人？老夫有一儿子早逝，留下一个孙子，现在我们俩相依为命。这玩物倒是精致，从何而来的？这是我小孙子捡到的，他十分喜爱。
我出诊的时候啊，他就让我带着，说是陪着我。主人跟着。五花，开慢点，万一他追不上，弄丢了怎么办？跟丢了？是属下掉以轻心了。冯氏没有回平安堂，而是带着荀大夫往郊区去了。谁知道她一个内宅女子，竟然能在风里行走。是啊，而且那冯氏对着青州街道比我都熟，那官话说的比我还好。我看他不像乌城人，他倒像是个京城人士。如果真如他所言，自己是个将军遗孀的话，那他为何会隐藏身份，说自己是乌城人？看来他来到季府，肯定是另有所图。我倒要看看，他到底在搞什么鬼。姑娘，你为何要杀害老夫啊？那我问你，你为何要杀害江侍郎夫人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也不认得什么江侍郎夫人呐。不认得？那这江夫人爱女的玩物，为何在你手里？我跟你说过了，那是我小孙子捡来的，并不只是江家小姐的玩物啊。这么说来，你孙子和江小姐还真是有缘，不如让他下去，给江小姐当个玩伴。五花，住手啊！住手！你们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江家的事跟他没有任何的关系呀！没关系，都说了父债子偿，你既没有儿子，那自然让孙子来承担。动手！不要啊！住手啊！我说了，我都说还不行吗？那说，在冷夏雪是我给他配的胞胎房子，没想到他还是小产了。他可是产后突发高热死亡的，这事情你不能怪在我头上啊！我知道我对不起江夫人，可是我孙子没有做错任何事情啊！求你放了他吧，求你放了他！一刻钟，你只剩下1刻钟的时间交代。1刻钟之后，你孙子就会窒息而亡。不要啊！住手！我说实话还不行吗？有一个人给了我一张纸条，命令我在给江夫人配胞胎药的时候多加一味药，这才导致江夫人小产身亡的。我是被逼的呀！我要是不按照他们说的去做，他们就杀了我一家老小啊！别好了，纸条呢？纸条在我箱子里最底下暗格里的一个竹筒里。
谁给？姑娘小心！二爷，风清碎，你还真是不让本相省心。你怎么样？有没有受伤？我没事，刚才那么凶险，都伤了你。无碍，他为何要杀你？妾身跟随荀大夫来郊外采药，这个荀大夫见我跟五花是弱女子，就想要玷污妾身。妾身不从，他便叫我杀了妾身。二爷，我好害怕呀！那本相就杀了他。哎，二爷不必为我徒增杀了，反正他没得到什么好处，不如就放了他吧。二爷伤口那么深，我帮你看一下吧。无碍，恢复再说。看来他已经知道事情的真相，2次3番要看我的伤疤。五花，这里就交给你了，我先扶二爷回府包扎。走吧，二爷。救命啊！圆圆，我本以为贾家的人没了，不会再有人查江夫人的死因，没想到竟因为一个傀儡露了马脚。你杀害了江夫人，到底是用你自己的命偿还，还是用你孙子的命？你自己决定。我愿意用我的命换我孙子的命。爷爷，娘，您不用特意出来接我的。娘怕你这么晚没回来，遇到坏人。坏人不遇到他，就是烧高香了。臭小子说什么呢？我们清碎最温柔善良了。娘，你在胡说！娘罚你跪祠堂。娘，别气了。二爷他自幼官场沉浮的，难免铁石心肠，不懂疼人。那我们回去休息吧。他刚刚那眼神是什么意思啊？什么叫我铁石心肠，不懂疼人？别让我抓到那女人的把柄，否则我一定会把她赶出继府。哎呀，慢点儿，别噎着了。我让你查的事情，查到怎么样了？查到了，纸条上的花香墨是荣昌侯赠予百花芦花魁的。荣昌侯府，我姐姐的命还真是值钱，竟然让这样的大爷惦记着。等我绣完帕子，换了钱，就给你买最爱吃的糍粑。我不要糍粑，我要攒钱买世上最好的手霜，让姐姐的手整个冬天都不会裂开。好，我等着。两夜晚秋意闷回首，此去几何？云霜环袖。碎碎现在能买得起手霜，可世上最好的姐姐却不在。
刽子手一死，害死姐姐的凶手会不会就是荣昌侯府的人？没关系，我有一辈子查明真相，为他们报仇。最近皇上呢压下不少参寿阳公主杖责名医的折子，听说还有家医馆报了丧。你打听的情况，但愿跟寿阳公主无关。是平安堂的荀大夫。听医馆学徒说，荀大夫前天出诊，摔断了腿，凝了血栓，把肺给堵死了。前天？那不是荀善和冯清穗出城那天？把腿摔断，还丢了命，好巧啊！娘，午膳我下厨，做了您爱吃的罗汉斋。这男人居然还会做饭。清穗想吃什么，让长青去做。既是二爷做的，我都可以。嫂嫂听说了吗？前天和你在寿阳公主府碰过面的荀大夫死了。死了？怎么死的？寿阳公主听不得别人说她儿子有癫疾，命人杖毙致死。天哪，娘，这在西国当大夫也太危险了吧！这说错话就要被杖毙，这以后谁还敢当大夫啊？二爷身为丞相，望二爷推动立法，保证大夫的人身安全和权益啊！嫂嫂说的是该立法保护大夫，可荀大夫不是被杖毙打死，是被人逼迫而死。莫夫他发现什么？娘，你看二爷闲着没事儿就拿我消遣，这人命关天的事也该胡乱开玩笑的吗？不许吓你嫂嫂，快去做饭，咱俩先进去啊。荀善的死一定跟他有关，我就不信抓不住他的小辫子。荣昌侯府的侯爷是圣上的内府，要想接近荣昌侯府，仅凭季家的关系是不行的，还得再做打算。老夫人，寿阳公主亲自带人来给大夫人送礼了。还真是平时有人递枕头啊！我怎么把寿阳给忘了？他算起来也是荣昌侯的表亲。轩儿的病终于有所好转。那既如此，就恭喜殿下。今日我前来，是特地给你道谢的。公主，不必和青穗客气的。你气色不太好啊，是否有什么烦心事？回殿下，夫人苦闷，无法为老夫人分忧，是这也难免啊。公主，你有所不知，我们二爷脸皮薄，不为自己的婚事伤心。这婆母最近愁的连饭都吃不下了。这长青确实老大不小了，也应该成婚了。季老夫人有没有什么相中的人家？公主，我婆母哪认识什么大家闺秀啊？不知最近京城有没有什么马球诗会之类的场合？趁着闺女夫人们都在，我们也好替二爷相看相看啊。巧了，最近荣昌侯府正在举办赏花宴，你不妨与我一同前去。那既如此，那青穗就替二爷谢过公主殿下了。接近荣昌侯府的机会，这不就来了？